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Ellie。今天要跟大家分享一个小故事，就是我们有一个朋友，他在办理经营签证的时候遇到诈骗，我觉得是蛮惊悚的，所以我觉得这是小故事可以分享给大家，然后给大家一个警惕。事情是这样，就是他委托朋友呢帮他办理经营签证，他办理的经营签证是60万5年的那个经营签证，他前面的步骤都是正常，有提出申请，有收到审批信，接下来下一步就是付款。有可能呢是因为他也是贪图方便啊，他请他朋友呢帮他代转，他就把钱打给他朋友，其他朋友帮忙转钱给经营签证公司。最后付款的时候，对方他的朋友提供了他自己的私人账号转账给他的朋友，之后呢人就消失了。后来他就是来询问我们，然后我们去帮他跟经纪公司查了他的申请资料之后，发现说，其实他都有提出申请，只是卡在还没有付款这个部分。其实大家可以小心注意，就可以预防这种事情发生。所以我才想说要跟大家分享，如果大家办理经纪签证要汇钱要付款的话呢，要注意以下的几点。汇款的话呢，最好是直接汇款给经纪签证公司，这是比较好的嘛。那审批信上面一定要有，第一个是经纪签证的 logo， 第二个就是银行的名称，银行名称一定要有经纪签证的 title。 如果大家是扫码支付的话呢，收款公司也是经纪签证的公司。如果你是支付宝的话呢，会显示自己的名字。如果大家还是不确定说这个审批信到底是不是正确的，如果在外国的话呢，可以去泰国的大使馆，那如果在泰国的话呢，可以去泰国的移民局去询问。如果你们呢真的想要方便一点，想要请朋友代转的话也是可以，但是大家一定要找自己真正相信的朋友，这样子的话就不会发生像我们一样的事件发生在你身上。最近也有一些朋友在询问我说，为什么最近经纪签证办理这么慢。他主要是因为泰国最近有在打击灰色产业，所以他们对于外国人在申请签证的这个部分，他们就会检查的比较严格，所以相对会影响到经营签证。经营签证的话，他们可能之前只要一两个月，现在可能会到3个月以上呢。就是最近发生一些泰国时事，还有一些办经营签证的汇款的那个步骤，一定要汇款到经营签证的公司，或者是说你想请朋友代缴的话呢，真的是要请熟悉的朋友，我真的觉得这样子会比较安全。那如果真的还是不放心的话，底下留言加我们的 LINE， 这边呢有一个 LINE 的专线可以为你大家服务，办理经营签证又快速，服务又很好。好啦，那以上就是今天影片，喜欢我的影片不要按赞订阅分享，想要办理经营签证的人加一下 LINE。 OK， 那大家拜拜。